看看新闻网。近来谢娜和张杰也和孩子扯上了关系。日前谢娜暂时放下了主持的工作，与张杰一起飞往美国进修。可这样原本非常普通的人生计划，在娱乐圈就立马产生了化学反应，诸如谢娜赴美待产之类的新闻标题瞬间就登上了一些网站的娱乐版面。这次来，一是陪杰哥进修音乐课程，二是努力学习英文，三是教会美国人民说中文，这任务很艰巨呢。尽管谢娜早就通过微博坦白了自己美国之行的目的，但这依然没有阻止媒体和网友们天马行空的想象。为此，记者只好致电谢娜的经纪人求证，但对方的电话一直处于无人接听状态。我依然等待你出现，我相信。就在谢娜怀孕消息传得沸沸扬扬之际，一组谢娜和张杰在离开北京时的照片出现在了网上。从照片来看，谢娜当天身穿蓝色条纹运动服，小腹并未隆起，体态也没有明显的变化。如此看来，这一则怀孕传闻十有八九是假消息，但媒体和网友的敏感也算是在可理解的范围内。